家，可是找不到的哦。巧莉，我要特别为你介绍一个很特别的东西哦。哦，什么呢？特别又特别，你猜这个是用什么样的原料做的？这不就是普通那个织线吗？哦，不是不是，它是用米、米去磨成粉，然后再把它搓成线。米怎么可能磨成粉又搓成线？对，这个是印度教他们特有的一个叫 golang 的东西，那我们把它翻译做戈兰。他们其实虔诚的信徒，他每天都会在家门口前面做这个图案，不一定是这个图案，它可以自由变化，它没有规定的。那用意是说，就好像我们信奉道教或民间信仰的朋友，他可能每天都会烧香一样。对，就是一些拜拜的。对对对，就是跟天上的神明问安，或是做一些有什么事的请求保佑。那这个同样也是同样的用意，就是说他们做了这个图案在家门口，那天上的神明看到了以后，就会知道哦，这一家很虔诚，他非常的尊敬我们，所以他就会保佑这个家的人。那基本上风吹走了，他就会散。那也有一个说法，就是说当这个家的男性，比如说是他的父亲、先生或是兄弟，要出外远行，不论是念书、打仗还是去工作，他也会在家门口做一个这个。那当这个风一吹散，就象征把好运跟祝福跟着他们走，跟着他一起走。对对对，所以也有这样的说法啊。对，我曾经在电视上看说，像这样的图腾好像只能由女性来画，这是真的吗？基本上他们是由女性来做这个动作。我们当初做这个图的时候，我们也是邀请了五位印度教的妇女信众，对，然后亲自到馆内，他们是彻夜在这里做，把它做。所以你可以看到有一些好像那个线好像还劈车这样子。对对啊，那这个其实你细看的话都会发现那边还有那个粉末这样跑出来。对啊，他们就是在那边合作帮我们做成这个，因为博物馆强调的就是真实嘛，所以我们不会说是造假或是另外。对，所以我们就特别邀请他们来做。好像连我一般人都很难画。可是您说那在印度他们那里的女性，他们是习以为常的。对，因为他们只要是信奉印度教的话，几乎他们只要家门口每天都会做这样的事情。哇，那他们真是天生的艺术家耶。对啊，我想就跟信奉玛雅的那个宗教的妇女一样，他们也是天生都要编织啊。对，那真的是好特别哦。太棒了。对啊，那刚刚我介绍的信仰，台湾人的信仰就在这边，可以正好走过来看一下。这边就是我们平常可能最常见的，你不管是家里也好，或是在路边可能小宫、小庙里面，你就会看到的。我几乎都是常靠这些东西。对，那我们在这里也特别做一个介绍。因为这个虽然在我们选择的那个陈列的宗教标准上来讲，信仰人口数跟历史久远上来讲，它可能还进不了十大。可是就是因为在台湾才有这么多不同宗教可以在这里共存、共融的一个可能性，所以其实台湾本身就是一个尊重、包容、博爱的一个地方，所以我们也希望把台湾人的民间信仰在这边做呈现，让大家来这边看的时候也会觉得很亲切。对啊，因为
说真的，在台湾我真的看过很多宗教，可是我听说在国外他们就是很单一，如果你不是信我的宗教，我会觉得说嗯，我不想要理你，我不想跟你当朋友。那在台湾好像都没有什么关系。对，所以这也是新道法师觉得说为什么世界这么多纷乱，对，他就是希望建立一个是宗教可以互相对话的平台，大家来这里可以互相了解。假设今天你家里有请了菲佣、请了印佣、请了泰佣，你可能不了解为什么他们信奉伊斯兰教的人他每天要跪拜，或者他每天要一到十节来做他的礼拜。那如果你有多一份了解的话，你可能就会觉得他不是在偷懒。对，那其实这个就减少了彼此之间的误解，或者是有一些可能的纷争了，比较好。你看他这边就有像小走廊，对，那你其实就可以在这边行走。对，那可是更经典的是他在这边还会有设置不同的雕像，所以其实这在当地来讲，这边开始，这个是基督宗教。哦，基督宗教。对，嗯。那基督宗教其实包含了可能有天主教、基督教、东正教，这个是都算在这里。哦。所以你会看到有。那等一下，我想请问一下说，这张图是什么呢？这个我们有特别的标示在这边说明，这是耶稣与十二使徒的一个雕塑。对，可是一二三四五六七八九十，是不是十二？我相信中间那一定是耶稣，可是我看到这人一共有十三个耶。那请问一下，那这个人是？这个人，因为这样就有十三个，因为在这可能是跪求的民众，就是求耶稣，可能跟他告解，或是求他赦免他。那这边是他的使徒。嗯嗯。那这些大部分的文物可能都是除了我们跟在国际上面透过不同的管道购买以外，那另外就有很多是各个不同的宗教教派，比如说天主教或基督教，他们捐赠给我们的。因为其实圣物不是那么多，对，也不是那么容易取得。对，重点是真的很难去取得，毕竟没有人会想要说把这样的东西给别人。所以其实在我们博物馆筹办筹设的这十年间，其实新道法师他透过那个宗教交流，他带领很多信众到世界各个不同地方去进行交流跟互动。一方面是把筹办这个世界宗教博物馆的理念跟那个理想跟大家分享，那一方面也是希望各个宗教的宗教领袖可以支持我们，能捐赠或提供一些他的圣物给我们。哇，那真的是很棒。看是什么呢？我可以先帮你介绍一下，像这个石头就是金字塔，哇，当地就是他们建造金字塔的石头。那像那个石棺，我们也是特别取得的，就是以前的那个木乃伊的石棺。那来到伊斯兰教呢，我觉得这又是一个很有趣而且很值得回味的一个小故事。就是我们当初我刚刚有提到宗教交流的部分，所以我们不仅拜访了基督宗教，我们也去拜访回教联盟。那当那个回教联盟的领袖受邀来我们这里参观的时候，他觉得说哎，我们好多文物可能也许因为我们对伊斯兰教的不了解，可能买到的都不是他认为最好的或是最正统的。那时候我们就觉得说，那可不可以请你告诉我们如何能找到最好最正统的文物来呈现。他很大方而且很慷慨的说，那我就送给你们好了。
对，因为他是，其实这是他表示他对他宗教的尊重，嗯，而且他也很欣赏新道法师为了筹办这个宗教博物馆的努力，嗯，那他也希望回教、伊斯兰教，他整个在我们台湾民众面前的呈现的成果，嗯，所以他希望把最好的东西都送过来给我们这里，所以你现在看到的大部分的东西都是他送给我们的。那像上面的这一块呢，其实这个是非常有趣的一个点啊，就是它就是这个天房照目上面的布，就是每年他们回教徒会去朝圣，嗯，啊，对，我知道。那这个其实就是《可兰经》上面的经文，它会绣在这个布上面，就是绣在这一块照目这个外层。那当朝圣为期一个多月的朝圣结束以后，他们会把它剪下来，分送给最虔诚的信众。嗯，那当初所以说有一块就是在这里咯。对，那那个我们那时候很有趣，就是有别的，因为世界宗教博物馆在国际上的知名度很高，嗯，所以有很多不同的外宾会来参观。那有一次就是也是一个加拿大大学的宗教领，他的宗教研究中心的主任，他一来看到这块布吓到了，哦，怎么会这么大一块？那我们还以为是有什么其他的玄机，他就说因为其他人都分到这么小一块，就像这边可以看到这个影片就是在这里，哦，这就是他们朝圣的时候，嗯，对，那这个是当地的一些宗教建筑，所以我们也会希望说透过宗教建筑模型来呈现宗教的精神。那所以我现在来带你看看不同的宗教建筑模型。嗯，好啊好啊。